落在加州的豪宅是莎拉布娃最喜欢的一座。受到日本建筑和极简主义美学的启发，豪宅有着鲜明的日式风格，玄关部分是别致的袖珍日式庭院，大堂天花板有两三层楼高，原木横条间的缝隙给室内引入光线，悬空木楼梯，强烈的线条感充斥着以石灰色为主调的大堂，客厅以米色为基调，缀以深灰色的沙发，加上阳台外大片的绿植，色彩搭配十分清爽。房子与泳池无缝连接，二楼的小房是莎拉布娃的小天地，少了古朴，多了淡雅。底层地下室还有一个室内保龄球场。莎拉布娃的豪毋庸置疑，但是他的家并不炫富，更像一座收藏着个人品味的博物馆。